哎呀，我怎么感觉每天那么多话要说呢？刚才我们那个有个视频不是说嘛，对吧？现在这个香港国安法，这个出台之后呢，把很多人呢分成了两派。我所谓的把很多人分成两派，不是我们这些内地人啊，大部分就是港台人，就是对之前香港那个暴乱持有正面或者说是比较支持。相对比较支持的那帮人，把他们分成两派，一派就是黄志峰嘛，黄志峰、周庭、李卓人、什么陈淑芳啊、那帮反对派，叫港独派，叫反对派都去给他脸了，就叫港独派就好了。以后啊，港独派跳出来，跟各种国际媒体啊、大声控诉中共什么说话不算数，推翻一国两制，然后呢把台湾人。往死胡同逼啊！他们就把整个不是把台湾人，把香港人，他们把整个香港人都代表了啊！这是一部分人坚决反对，他肯定要反对啊，是吧？你真的落地之后，这帮人没有好日子过啊！还有一帮人，就是呢，之前发生这个去年反送中事件之后呢，有一帮人就是持着比较暧昧，甚至有一些比较同情，话里话外呢，有点就是哎呀。你北京政府你得理解香港人呢、啊、是不是、啊、香港人这么做是有原因的呀，是不是？还有一帮这种货啊，我今天就这个视频就说过这帮人谁呢，赵少康为首的，特别典型。大家可以去回顾一下赵少康之前在他那个少康战情室，在香港的这个暴乱刚开始起来的时候他的一贯态度。有一段时间你记得吧，被这个叫什么大陆媒体官媒点名赵少康，说他这个目前对于香港反送中这个他的评论啊，点名批评他，然后赵少康忙不迭的赶紧又开了一期节目专门来说明他的态度，就那意思就是说，哎呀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对吧？我是说要加强两方对话，对吧？要不要怎么就开始辩解了。被这个叫什么官媒，被大陆的官媒点名的赵少康，哎，你看这次不一样了。昨天这个国安法算是正式的通过，然后呢，我就等着看赵少康的观点。他现在在那个油管上就主要有两个节目，一个是观点，一个是那个少康战情室，对吧？少康战情室，好久没看少康战情室了，昨天我还特意看了一下。一个是观点，另外观点是他自己唱独角戏，少康战情室呢是他跟一帮嘉宾，我们就先不说，就先说赵少康。我发现赵少康突然变得理性了，突然变得相对中立了。怎么说呢，他观点里啊，他一个人嘚不嘚，他说这个国安法说的其实并不是很多，说的可能有个五六分钟啊，就这个话题呢，他中心思想就是你们香港人呢、英国人当初都没有给你们民主，他说是不是事实，是事实，英国人当初都没有给你们民主，那你们现在为什么要求一定要求北京给你们民主？话里话外就是你们怎么有点无理取闹呢？他并没有直接对这个国安法展开评论，他绕开这个话题了，他反倒现在有点开始质问香港人或者质问英国人。你有没有听出来一点感觉？包括晚上他那个少康战情室啊，绿的那边呢是沈富雄，还有一个是谁来着？不记得了，啊，反正那个绿的，反正那个脑子正常的不是很多啊。也许他在别的地方、别的领域啊，他比较正常。他只要一谈到这个关于这个中国大陆这边，他脑子马上就短路了。他们肯定是，哎呀，这个沈富雄说了一句话，笑死我了。沈富雄说：“我们低估了习近平的耐心。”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哎呀，习近平，你这沉不住气呀，你得沉得住气呀，对吧？你这么匆忙的，你推出一个香港版国安法，这证明了你耐心不足啊！当时把我乐死了，沈富雄，这个共产党还要怎么有耐心？
他光等这个二十三条啊，香港版的二十三，就香港的二十三条，也就是现在这个香港版的国安法，差不多。从多少年开始等的？从零二年开始等，等到现在，今年是什么？今年是2020，从零二年等到2020年，18年了，一部法通不过。这部法是什么法？这部法是保障国家不要分裂，你们这帮卖港独分子不要勾结外国势力，就是一个这样的法。它对普通香港老百姓有影响吗？对你的普通生活有影响吗？而且这次推出的国安法里面还明确指出什么，不是明确指出，哎，我忘了，好像有一个大概有个解释，就是香港人正常的游行包括示威什么乱七八糟聚会不受影响。所以老沈，我跟你说，你岁数大了，以后你上节目你悠着点。什么叫习近平没耐心？我在我们大陆普通人看来太有耐心了。你有没有了解一些大陆的民情啊？我都好奇怪这帮绿媒，台湾这帮绿媒，说句难听，绿区，你有没有了解到大陆的民情？大陆普通人的这民情，你不要了解共产党的民情，就是一般老百姓。我也不是共产党，我就是老百姓。你有没有了解到大陆普通内地普通人老百姓的那个民情？他们是怎么看待香港问题的？真有意思，我跟你说，哎，怎么跑题了呢？说不赵少康，哎，这个赵少康今天晚上不是昨天晚上在那个少康战情室啊，他依然是秉持着一个相对比较公正，而且他的态度是比较偏左的，你知道吧？就是还是以指责香港，就是那些所谓的民主派啊，追求民主的这种举动和当初的英国政府。他这个口吻是有点偏向，拿着民进党话就有点亲共啊，有点亲共。然后呢，又说，哎呀，这双方要坐下来谈呐，啊，不要把这个什么矛盾激化呀，啊，以后这个激化了对香港不好啊。你听到没有？你再拿赵少康现在的这个言论和他去年香港反送中时候的言论，你比一比。差别很大啊，差别很大。那个时候他可是就是在官媒，就是大陆官媒点着鼻子骂他之前啊，他可是基本上算是指责啊，指责北京对于香港的各种政策。他站在那个位置相当高，他站在一个道德制高点，以上是下指责北京政府，你怎么不对，你怎么怎么怎么，你怎么怎么怎么。这才引得北京这个官媒点名他。你看现在不一样了，国安法一推出，你看赵少康，你看赵少康的态度，大家可以去看啊，赵少康的态度几乎相当于是180度大转变，而且包括那个谁尹乃菁，他俩不是老是搭配吗？最近尹乃菁当时在香港这个事件的时候，他虽然不能说他一屁股坐在这个暴徒的那个那边啊，但是偏向自由派啊，所谓的偏向民主派都是那种言论。哎，不一样了啊，现在都不一样了啊，这帮人都转了。赵少康不是跟黎智英关系也不错吗？前段时间不是黎智英还上了他那个雅虎的一个什么节目吗？他们两个那期节目我没看，我一看黎智英我就烦。我估计赵少康私底下应该好言相劝黎智英了，要不你就黎智英赶快撤啊，要不你就再转换一个其他什么什么态度。我不知道这时候转换态度来不来得及啊，这我不知道。所以你看到没有，我还是那句话，一部国安法呀就像一面镜子，照出每个人。有黄之锋那种货是吧，也许是不到黄河不死心，也许啊，死扛到底的有啊，也有赵少康这种老谋深算，一看情况不对，一看玩真的，赶快转换态度。赵少康可不傻，他玩了政治多少年了，岂能是黄之锋这类啊毛头小屁孩所能比的？当初大陆官媒点名了他一下，他第二天晚上的少康战情室，他请了一帮嘉宾，当时大家笑死了，就是那些就是我们这些观众啊，大家在下面留言啊，笑死了。你请了一群
嘉宾，就听你一个人白活，白活什么？就是解释他那些言论，就往回找啊，知道吧？我不是，我不是像你们说的，我不是那个支持港独，我不，一直否认。点了一下名就成这样，你看这个前两天这个国安法一颁布，正好看你也没在香港住啊，你怎么那么紧张呢？态度变了，大家去看啊，大家去看。